听众朋友，主内平安，我是李芳。在今天的灵命日粮，我们要借着新约的以弗所书第3章的12到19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：修理卡丁车，修理卡丁车。在我儿时住家的那间车库里，承载着满满的童年记忆。每个周六早晨，我爸爸会将车子开到车道上，好让车库有更多的空间可以做我最喜欢的项目，就是修理那辆我们找到的破损小型赛车卡丁车。我们坐在那间车库的地板上，给车子装上新的轮子，再装上一个运动型的塑料挡风镜。随后爸爸就在路边留意交通，而我则开着车子沿着我家的车道来回行驶，兴奋无比。回首这些往事，我发现车库里所发生的事情绝不只是修理一辆小型赛车而已。实际上，一位小男孩正在被他的父亲所塑造，并在这个过程中瞥见了上帝。人类是按着上帝的形象而造的，人类成为父母，养育下一代，也是源于上帝，因他是我们的父，天上地上的各家都是从他得名。正如父母凭借上帝赋予的生育能力将儿女带到这个世界，他们养育和保护自己的孩子所展现的特质，并非来自他们自己，而是天父上帝。他是所有父母养儿育女所依据的典范。我的父亲并不完美，他和每个父母一样，有时教养子女的方式并不全然效法天父。然而，当我父亲不断借鉴于上帝时，就使我瞥见上帝对他儿女的养育和保护。就像我在车库的地板上，我们修理卡丁车之时，您觉得良好的养育方式如何反映出上帝的本质呢？今天您如何展现出上帝的养育和保护方式呢？我们要来到天父的面前，求父帮助我们养育和保护所有的孩子们，让他们看见父美好的特质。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，在新约的以弗所书第3章的12到19节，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：修理卡丁车。圣经说，我们因信耶稣，就在他里面放胆无惧，笃信不疑的来到神面前。所以我求你们不要因我为你们所受的患难丧胆，这原是你们的荣耀。因此我在父面前屈膝，天上地上的各家都是从他得名，求他按着他丰盛的荣耀，借着他的灵，叫你们心里的力量刚强起来，使基督因你们的信住在你们心里，叫你们的爱心有根有基，能以和众圣徒一同明白基督的爱是何等长阔高深，并知道这爱是过于人所能测度的，便叫神一切所充满的充满了你们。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。
各位网友，您刚才所收听的讯息是灵命日粮，由灵命日粮事工所提供的。如果您需要灵命日粮的中文、英文小册子，请到我们的网站索取。我们的网址是 traditional-odb.org。